日耳曼人涌入罗马。在罗马帝国的东北方，居住着许多日耳曼部落。日耳曼人身材高大健壮，长脸高鼻，金发碧眼，皮肤白皙。他们受希腊罗马古典文化的影响很少，处于原始部落状态。罗马人把他们称为野蛮人或蛮族。这些野蛮人分成许多部族，有东哥特人、西哥特人、汪达尔人、法兰克人、盎格鲁人、萨克逊人等。从公元四世纪开始，这些日耳曼人向南迁徙，进入罗马帝国境内。他们是未来德国人、法国人、英国人的祖先。这些日耳曼人经济文化比较落后，军事力量却很强大，全体成年男子都是战士。开部落会议时，赞成某件事时，大家就敲打武器，不赞成时就乱喊乱叫。他们种地不施肥，收割完庄稼后就让土地荒废，再去开垦别的土地种植庄稼，因此需要不断地掠夺新的土地。作战时，临阵脱逃者要被绞死，畏惧不前者要被淹死，所以个个勇猛非凡。本来日耳曼人生活在多瑙河以北，罗马人统治中南欧洲，罗马人与日耳曼人相安无事。一些日耳曼人由于打仗勇敢，还被罗马人雇佣，成为罗马的边防军。但是来自亚洲的一股旋风打破了欧洲的平静生活。这股旋风的制造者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个民族——匈奴。匈奴本来是生活在蒙古草原上的游牧民族，他们身着短衣，从小生活在马背上，个个都是勇敢的战士。匈奴人身材短小粗壮，圆脸扁鼻，胡须稀疏，凶猛剽悍。像所有的游牧民族一样，他们的爱好一是打猎，二是征服。早在战国时代，匈奴就入侵中国。公元一世纪，匈奴战败，南匈奴迁入长城，归顺了当时的汉朝政府。北匈奴被迫西逃，穿越中亚西亚，越过乌拉尔山，不远万里来到了欧洲。这些被汉朝军队打得抬不起头来的匈奴人，到了欧洲可是如虎入羊群。一位罗马历史学家是这样描述匈奴人的：一旦发怒，他们便奋起而战，排着楔形队形，发出种种狂叫，投入战斗。他们敏捷灵活，有意分散成不规则的队形，兵锋所至，杀戮害人。他们没人能说出自己的起源，因为母亲怀他在一处，生他则在遥远的另一处，抚养他又在更远的一处。公元374年，匈奴人强渡顿河，突入东哥特境内。东哥特人那是他们的对手，结果东哥特人被打败，其首领绝望地自杀了。第二年，匈奴人又去惹西哥特人，双方血战于德涅斯特河。匈奴人避开正面进攻，迂回到西哥特军队背后，迅速将其击溃。西哥特人首领率领两万男女老少逃到了多瑙河边，向罗马帝国请求避难。罗马皇帝瓦伦斯觉得他们也是不错的战士，可以替罗马人守卫边疆，就同意了，让西哥特人渡过多瑙河进入罗马定居。这是最早迁入罗马帝国的一支日耳曼人。到达罗马后，罗马人不仅收缴了西哥特人的武器，还把他们当奴隶来使唤，残酷的压迫剥削他们。西哥特人忍无可忍，奋起反抗，与罗马军队展开战斗。昔日所向披靡的罗马大军在西哥特人的面前却不堪一击。公元378年，在亚德里亚堡一役中，
罗马军队遭到惨败，三分之二的部队被消灭。罗马皇帝瓦伦斯被赶到一间茅屋里，被活活烧死。继任的皇帝狄奥多西被迫与西哥特人订立合约，把现今南斯拉夫的土地割给他们，还免了他们的捐税。如此一来，西哥特人就将罗马帝国的边界线撕开了一个缺口，野蛮的日耳曼人各部族开始肆无忌惮地向罗马帝国发动攻击。从此，西方历史翻开了新的一页。匈奴人占领了多瑙河流域之后，在今天的匈牙利一带建立了一个由匈奴人和被他们征服的日耳曼人组成的帝国。欧洲许多国家的国王和部族酋长都向匈奴帝国臣服了。公元五世纪中叶，匈奴帝国出现了一个伟大的王阿提拉，他先率大军南下进攻东罗马帝国。东罗马皇帝卑躬屈膝地请求饶恕，并向阿提拉献上一笔巨款。让东罗马乖乖地屈服后，阿提拉开始攻击西罗马帝国。他向西罗马提出合婚，也就是要求娶西罗马皇帝的妹妹为妻，目的是要分享西罗马帝国的领土。西罗马帝国拒绝了，阿提拉便率兵杀入西欧，从北到南席卷了今天的法国，最南面直抵奥尔良。在与法兰克人、西哥特人和罗马帝国的联军打了一场大战后，又攻入了意大利，一路势如破竹，直抵罗马城下。由于教皇的哀求，他像在东罗马一样，没有继续打下去，而是与教皇签了合约。公元453年，阿提拉去世了，匈奴帝国很快崩溃，匈奴人就在今天匈牙利一带定居下来。由于匈奴人数较少，逐渐被当地的日耳曼人、斯拉夫人同化了。现在的匈牙利人据说是匈奴人的后裔。前面说过的亚德里亚堡战役敲响了罗马帝国的丧钟。公元395年，罗马帝国正式分为东西两部分。公元410年，西哥特人又一次兵临罗马城下，毫不手软地发动了总攻，打下了罗马城。罗马这座永恒之城沦陷在了野蛮人手中。后来这些西哥特人占领了罗马帝国在西班牙和高卢的领土，建立了西哥特王国。西哥特人之后，另一支日耳曼人汪达尔人又攻入了西罗马，他们一直打到非洲，在北非迦太基建立了汪达尔王国。公元455年，这些汪达尔人又横渡地中海，像西哥特人一样打下了罗马城。他们在罗马大肆烧杀抢掠，辉煌的罗马帝国宫殿被拆毁，连同帝国国徽一同运往迦太基，装饰那里的王宫。无数的书籍、艺术品被焚毁，毁灭文化的汪达尔主义由此而得名。差不多与此同时，盎格鲁人、萨克逊人渡过北海，进入距罗马帝国最远的行省不列颠，在不列颠岛上建立了七个蛮族国家。经过这些野蛮人的破坏之后，罗马帝国元气大伤，帝国的领土只剩下意大利一地。连年的战争耗尽了帝国的资源，也使宫廷雇佣的日耳曼将领权欲越来越大，到后来罗马皇帝竟成了他们的傀儡。公元476年，罗马日耳曼雇佣军将领奥多亚克发动政变，废除了年仅六岁的末代皇帝罗穆洛，西罗马帝国正式灭亡了。十年后，原来居住在莱茵河下游的法兰克人，在部落首领克洛维的带领下，击败高卢北部残存的罗马军队，
建立了法兰克王国。这样，罗马在诞生了千年之久，称雄了几百年之后，在蛮族的打击下，终于寿终正寝了。从此，西欧社会跨入了新时代。